进口鸡蛋争议不断，新北市日前是查获服务商圣蛋品将进口蛋跟国产蛋混合之后，产地标示为台湾，涉及标示不实。经卫生局在公布，又查到新北辖内有13家的学校跟20家的食品业者，在不知情的状况之下，将混合蛋制成了食品。而卫生局将对这个服务商圣蛋品开罚48万元，并且移送新北调查处来侦办。另外，在台中也传出了2间异蛋厂也有混用进口蛋的状况，引发洗产地的疑虑，全案也移送检调侦办当中。进口鸡蛋风波不断，新北市卫生局日前查获福商盛蛋品公司将进口蛋与国产蛋混合制成未杀菌异蛋，产地却标示为台湾，涉及标示不实。卫生局20号再公布，查到新北辖内13家学校与20家食品业者，在不知情情况下将该批混蛋制成炒蛋、面包、蛋糕等食品，卫生局将对福商盛蛋品公司开罚48万元，并移送新北调查处侦办。提供给13家，总计8900餐的学校，那其中11家大约6700餐是属于暑期的辅导班。另外，台中2间异蛋厂也遭查获使用巴西、土耳其鸡蛋，但异蛋产地却为台湾，引发其产地疑虑。对此，农业部认为可能是鸡蛋制品实质转型认知不同，导致厂商标示误差，全案已移送检调侦办。这个冷冻异蛋过往在进口的时候，它是属于实质转型。那所谓实质转型，那转型了以后，它的制造地就可以标台湾。好，这是一个相关的一个规定。卫福部食药署表示，即使是将不同产地鸡蛋混合制成未杀菌异蛋，也必须依照成分高低将来源国一一标示出来，否则将依违反食安法处6万到2亿元以下罚锾。而为了确保蛋品流向，农业部和食药署20号也展开联合稽查，针对畜产会在7县市13个进口鸡蛋的冷链仓储进行查核。预期品有没有依食安法的规定分区保存，然后标示明确，避免这个有流入食品链的情形，这是第一个查核重点。那查核到今天中午，13个仓储都会查完。食药署强调，农业部专案进口鸡蛋都会100%逐批监视查验，查验符合规定才会准予输入。此外，本周也将启动全台50多家异蛋工厂辅导专案，以确保符合食安法相关规定。记者廖淑敏、庄志成台报道。